嘛？充电啊，为什么会有蜡笔小新的声音？这个充电提示音啊，你怎么用的？你想学啊？我教你啊。挑选一段喜欢的素材，截取想要的部分，把音档建立相簿，进入捷径 App， 点选自动化，制作个人自动化，找到充电器，勾选已连接，按搜寻，搜寻照片，点选寻找照片，加入过渡条件，点相簿，找到充电提示音，按搜寻，搜寻编码媒体，点选照片旁的三角形，再到搜寻，搜寻播放声音，关闭执行前询问就完成了。